听说前线抗洪部队已经全部撤回了，你那位小军官也该轮休回来了吧？小军官不是我的，至于他的行踪，你得问他本人。再见了，各位，晚上玩的开心。你们看他那猴急的样。子。哇！ 欢迎回家，梁队长。钥匙落在部队了，拿着。这是什么？给我抱抱。嗯。你还买了流沙包。对呀、啊，我想吃，就顺便买了一份。你可算回来了，我好想你。每一天，小小。 杨木泽，你这应该多笑笑，你笑起来的样子还怪好看的。肤浅，收拾好了出来吃饭啊！ 确实挺好看的。还要多久？能炒菜了吗？炒吧，炒吧，马上就好了。 流沙包马上就好了。这些菜都是你做的、啊？不是田螺姑娘。啊？这个笑话好冷。我喜欢烹饪。为什么？喂的上面是心，喂饱了肚子，心才会暖啊。有科学依据吗？请相信一个心外科医生的专业判断。得得得得，专业判断。你先去喝汤吧。 喝点不？吃中餐，喝这个。我喜欢。今天难得休息，我们可以小酌一下。一小口。嗯 波本威士忌，马修最爱的酒。谁？Lawrence Block 笔下的大侦探。好、啊、哦。嗯